阿贵，你也太萌了吧，阿贵！要不之前胖哦。他转着圈喝去，你发现没有？算了吧，你喝。这个迟到第二夜的汤，你知道吗？你喝吧，喝吧，不管了。忘记了，忘记大贵也跟着我来。你看他还拔着，他热啊！走走，给你拿个雪糕走，大贵。大贵走。大贵。别说了，不要了。姐，你弄开。他嫌热了，他拔。他肚子，他平面上边了。嗯。走，大贵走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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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慢点儿，别摸啊，手别手别拽我啊，手摸我的手没事儿，啊，坐在这儿吃吧。太烫了吧，它精得很，下面上面那一层不烫，然后下面烫的话它就扒了。你别吃整个，你慢点吃，走过来，咱俩在外面吃，走，嗯，你别咬，不能吃完整一个，走来。他这个吃完了。你傻，神经啊，大贵你。叫什么呀？叫大贵。不是有个吕大福吗？吕大福。大福毕业了。大福毕业了，嗯，你给他。他又来了，汉威，汉威，快把雪糕给他，把他弄出去。大贵走。姐，你别拉他，姐一拉他，他。啊，走走走，出去，你给他。走，关门。走，大贵吃雪糕走。在外边看吧。嗯，快点走。等会儿，大哥。这这个饭比雪糕好吃呀、啊。大贵，你不现实啊！他精得很，他热的，吃口雪糕。啊，喝去吧，没饭了。没饭了，没饭了，没饭了。走，他找饭呢，找饭呢。走。雪糕，走。啊，对。他会吃窝窝。他可喜欢吃，他就这样，他能吃两秒两三秒。走，大贵。饿急眼了，真的是。端在屋里边冷去吧。走。走啊！关门。呀，偷吃了呀！偷吃了之后。偷吃了之后成精了，大鬼。